大家掌刀立地示意好，对骂将先威，护旗不列是霸豪。预赛时间为6分钟，所以假借输一猴，请跨赛第6组，请唱慢八场抽签。七主办方万众安排席观众，为票请贵宾抽奖活动。 这个酒是蒸酒，给我们工作人员发放奖金和奖品，给28号楼发放东方神偷奖席面，奖金双方各100元，同时给双方奖励一瓶蒸酒。 观众朋友们，今天看到的是台里东方神鹰杯，由我争霸赛第9牛第3轮的第3项，成为这座双方11号牛来自台江牛主张老李，这头牛又胖又高，获得了我们作为颁发的东方神头奖。 好，而他的对手28号也非等闲之辈，也是一头柯牛，刚才将对手扑翻倒地，四脚朝天。这两头牛是今天所有参赛牛当中打斗最为激烈的一架斗牛，两头牛实力相当。 双方争刀争枪，你来我往，拼杀激烈。两头牛的打斗时间超过了4分钟。这是地主第3轮的最后一仗。打完这一仗以后，我们准备抽奖。我们组委会决定每天抽起。 32名系观众，奖励呢是价值3000多元的直升飞机体验票1张，请组委会工作人员做好准备。这次白虎东方神鹰杯，我们争霸赛呢，门票。 非常的低，只要10块钱就能够。
看到精彩激烈的斗牛，同时能够看到中国四大美人，同时可以看到我们苗族风波明星王飞鸿的团队精彩的舞蹈，同时还可以体验直升飞机。好，现在我们的我们有些观众开始喊起来了，看到有一个人好，时间到，拉脚。看来我们的观众是非常懂行的，非常。